诸位同修，诸位亲友，大家好，阿弥陀佛啊！请放掌。很感谢我们诸位同修来帮忙啊！今天是庆福寺故当家法定师他的头七啊，今天下午给他做一场三十系念的回向。那么我们原来这个佛寺主要给法定师做头七因为我们很多同修的亲友又在最近往生的所以我们也在网路上也有这个开放给诸位同修来参与共修做系念法会回向给已故的亲友所以有随座的这些斋主。那么我们人有生必有死人生没有不善的宴席那这个法定师走的也感觉到突然很多同修也都非常的不舍但是我们在六道轮回总是免不了生离死别。在佛法里面讲人这个死主要是对这个身体来讲。实际上人并没有死他只是去往生往另外一个环境去投生来换另外一个身体，换另外一个生活环境。所以人并没有死这个生死是就这个身体来讲身体不是自己身体是我所有的。像我们穿在身上的衣服破了旧了不能用要换一件新的。所以这个身体就像衣服一样因此佛门里面不讲死，讲往生了那么这个是事实真相因为有六道轮回，三世六道生死轮回如果说人死了就没有了，那就没有轮回了。事实上死了是要再去投生要继续轮回。除了我们念佛发愿念佛求生西方净土，那就不用再轮回了得无量寿。西方极乐世界永远不会生病，永远不会死亡了因为呢是莲花化身所以他的身体是清虚之身，无极之体金刚不坏身永远年轻了，不会衰老，不会生病，不会死亡所以往生到极乐世界人人都是无量寿，人人都是在莲花中化身我们这个生命有四种：胎生、卵生、化生、死生那么化生是最好，在六道里面也有化生天人是化生的，地狱也是化生的但是天人的化身有时间性的，也是不究竟时间到了又要继续堕落轮回那么地狱的化身是受苦的这个胎生是最苦的我们人是胎生有卵生的，鸡鸭鸟都是卵生那个蚊虫蚂蚁这些湿生大致上我们这个娑婆世界这个生命这四大类：胎生、卵生、湿生、化生。那么极乐世界的化生跟六道的化生就不一样了那是
清晰之身，无极之体，无量光，无量寿了。所以佛劝我们啊，要放下娑婆世界啊，要往生到极乐世界啊，去做佛啊，这个才能啊得无量寿，无量寿就不会死了啊啊，因为这个身体都不会坏掉啊，这个永远啊不死了。才叫无量寿啊！我们这个死就是这个身体啊，它有时间性的，而且这个时间不长啊，短暂。那么在六道里面呢，也有很长寿的，像升到回想天呐，八万四千劫，那就叫长寿天。但是虽然长寿啊，还是有时间性，时间一到还要堕落继续轮回，所以不究竟。因此佛劝我们要信念念佛求生净土啊，才能离究竟苦得究竟乐了啊，才是我们真正的家乡，真正的归宿啊。我们现在住在释迦牟尼佛的娑婆世界，五浊恶世灾难特别多，天灾人祸啊，一年比一年多，一次比一次严重啊。特别在这个灾难频繁的这个时期啊，让我们感受到啊，这个五浊恶世啊，越来越明显啊。因此啊，我们信念念头的心呐、啊，啊，这个一定啊要提起了啊，这个不留恋这个世界啊，不贪恋这个世界了啊。这个世界啊是一场空啊，《金刚经》讲如梦幻泡影，好像一场梦了。我们什么都带不走，是无常的。什么都带不走啊，连这个身体也带不走啊，身外之物那更是带不走啊。能够带走的就是善恶业啊，你一生修善业，这个业力啊牵引你到三善道往生，造三恶业牵引你到三恶道去往生啊。那么佛劝我们要信念念佛啊，修的是净业啊，这个净业啊在六道里面没有啊，在极乐世界啊，所以念佛啊，就是要求生西方极乐世界去做佛啊，做佛呢，才有能力回到娑婆世界来度自己的家亲眷属，来广度啊有缘众生啊，同归极乐了啊，这个非常重要啊，我们一定要知道啊，这个世间啊无常啊，我们。在八大人劫经看到啊，第一觉悟啊，为佛弟子啊，常以昼夜至心诵念八大人劫啊。第一觉悟啊，世间无常，国土为脆，四大苦空，五因无我啊。啊，这个世间无常啊，这个世是指时间啊，间是指空间呐、啊，啊，就是合起来啊，时间跟空间啊，三世。时间讲三世，时间空间讲十方啊，这个都是无常的啊。那么无常啊，在这个无常当中，我们明显可以体会的就是国土为脆，我们居住在这个地球上的国土啊很危险，很脆弱啊，各种灾难啊，地震海啸啊，火灾水灾啊，那等等，现在气候不正常了、啊，瘟疫、传染病了、啊，啊，战争了、啊，那、啊、这个灾难啊非常多啊，所以国土啊很危险、很脆弱。啊，四大苦空就是我们这个身体啊，四大五蕴啊组合的啊，所以是苦是空啊，身体有生老病死啊，这个很苦啊。那么到最后啊。就空了，没有了啊！这个身体啊，死了啊，它会腐烂啊，就化成一堆枯骨了啊，就没有了。那现在这个火化呢，我们感受就更明显了啊，那就是烧一烧的变一堆骨灰了啊，这个是空啊啊，这个身体啊苦啊空啊，身外之物没有一样带得走。所以佛劝我们要觉悟啊，要放下了啊。所以啊，这个世间啊，我们可以带得走的，佛劝我们啊，要多修，要赶快修
啊，这句佛号可以带着走，啊，我们做好事可以回向啊，帮助我们往生极乐世界，品味真善啊，这个可以带着走，啊，那么可以带着走的啊，我们诵经念佛啊，那这些敬业啊，我们可以带着走啊，带我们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啊，能带得走的佛劝我们啊。不能忘记，要时时刻刻提起。带不走的，啊，随缘就好，过得去就好，不要放在心上。好，那么啊，这个感谢大家啊来帮忙啊，这个啊，这个法定师也很有福报啊，这么平时啊也跟很多同修结缘呐，啊，所以这个很多同修啊听到这个讯息啊。啊，都发心呐，啊，来这里参与法会啊，来这里帮助啊，啊，做一些事情啊。好，那么我们下午啊1:30啊1:30这个滴食系列啊，现在是午斋时间啊，请大家用午斋，祝大家忏悔为食，法喜充满，阿弥陀佛。